欢迎回到麻辣下午茶。那么再过几天呢，就是5月1号了。那么5月1号呢，是这个全国选校日，所以呢，我相信有12年级的同学们呢更紧张了，要怎么样去选择一个最适合自己的学校，怎么样去下定金了。我们今天呢，再次请到了万里法律教育集团的梁万里律师，还有肖慧丽律师来节目当中。两位好，你好。那5月1号其实是一个下聘的日子，我们常常讲说这个就是说你这么多的学校可能给你一些回函了，那你要怎么样真正决定你心目当中的那个中意的学校？那我们给一下大家一个建议了啊、很多学生家长先看排名，是。那我们是从另外角度看，我们先要看钱哦，对，看哪一个学校是最划算的。OK 啊、就是 out of pocket、大家买车也是 out the door price including tax。 那个 school, 你的当配要多少也很重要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是要 out the pocket 是多少？私立学校也许 financial 给你更好。通常呢，如果你需要middle class 的话，在加州不要去外州的公立学校，外州的公立学校会很贵。是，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有人进了，比如说Washington。州立大学，华盛顿州立大学，对，也很好，排名也很好，每年大概要付5万。然后呢，比如说 UC 的话，只进了 UC Santa Cruz， 那这个时候 UC Santa Cruz 他可能自己付，可能只要5000。OK， 可是 Washington 他要付5万，对，但是小孩子就要去 Washington。那就 worth not worth， 所以就是没有这个理财的概念，我们上集就讲的。对，就是说在选择学校的同时，您建议也是要把这个财务的状况要把它考量进去。对，事实上这个时候是最佳时机教小孩子个人理财的概念，奖助学金绝对是一个当你变成大人的时候一个重要的关键。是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个5月底，5月27、28、29，我们有推一个高校论文打造营。OK， 专门针对11年级的，因为现在一个申请季节放定金就是一个季节的一个结束，是，也就是表示11年级另外一个季节申请季的开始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11年级生怎么样在这个很短的一个打造营，像一个 boot camp 一样，怎么样可以这个让他们马上有申请学校的知识是可能的，是啊、也许是特别是一般的学生也变好汉哦。怎么说呢？丑的鸭子变天鹅。比如说呢，再比如说在我们这个 boot camp 呢，我们会有 UC 你怎么选科系，然后比如说你怎么提早申请的一个策略。然后比如说你的论文你的切入点是什么，还有这个奖助学金，像您刚刚提的那个例子，比如说华盛顿州立大学，因为它也是公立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因为它是外州，所以要5万多块钱。那么在这个 UC 的话大概5000多块钱，所以很自然而然大家可能希望，两位律师建议是希望把这个关键把它考虑进去。那有没有办法就是说，比如说你在申请这些外州学校或者私立学校的时候，把这个奖助金也可以提早的申请，这样子的话你不会因为觉得说这个学校虽然好但是你负担不起。是，所以呢我们有针这个 boot camp 有针对小孩子有针对父母的，父母的话我们会解释给他听不同收入不同策略，那这个时候呢他可以提早知道说他什么时候他申请的一个 timeline， 然后他去申请哪一种大学会比较适合，然后对于小孩子个人的这个财务概念，对于家庭也会比较理解。是，所以我们这个是属于策略的，是父母的策略，还有小孩子的策略，还有选科系论文，还有 interview 的一个秘诀所在。梁律师亲自讲，我亲自跟父母讲奖助学金，所以就是全方面的一个规划。对，所以你如果是 top student 变成 double top student 变成就是说如果一脚可以踢进常春藤，没错，如果是中等生的话，那我们就希望可以推往前进一点，前面一点的 UC 变成优质生。是，对，所以其实就像您刚刚说了，一个结束表示是另外一个开展开哦，所以呢，很多时候呢，这个时候其实很多人觉得说，哦，好像可以松口气，但可能家里面还有马上还有另外一个孩子要准备帮他培养，所以我们在这个 Powerful Boot Camp 呢，会有不同程度，每一个小孩子都会往前移的。是，那我个人很好奇哦，像现在你说这个放定金的这个阶段，那是只能放一所学校呢，还是只能放一所？但是如果你在候补名单啊、比方说2个礼拜后叫你啊、你就可以去那个学校。Okay. 比如说你是放 Santa Barbara 的定金，对不对？那 Berkeley 就是说，哎，5月5号有了。对，他万一在候补名单上，哦，还是可以的，还可以去。Okay. 就放弃 Santa
Barbara。但是这个定金可能就也放弃，也放弃。但是如果因为这样值得，那也是 OK 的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这边提醒大家啊，就是呢，有这个 Powerful Bootcamp。的这个时间呢，在27号，5月27号、28号跟29号、啊，那么地点是在 Almonte、Walnut 还有这个 Irvine 哦，请大家呢好好的利用，那么可以用电话来预约，或者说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打电话来跟两位律师咨询。当然呢，我们的 WeChat 还是持续的开放给大家，如果任何比较这个短的一些这个问题，然后不需要这个面对面的这个咨询的问题的话，可以先利用这个 WeChat 的方式。非常谢谢，再次谢谢两位来节目当中，谢谢您，谢谢。我们稍微休息一下，广告过后马上回来。